注意看，这个女人每次在杀人前都会先在家里仔细的洗个澡，然后她会换上一件性感的丝质睡衣，万事俱备，只欠她那个情郎。然而望着眼前这张空空如也的双人床，女人的心里突然又涌起了一阵莫名的失落。这个名叫吴燕的女人是当地理工大学的一名在校学生，由于家境困难，她每天晚上都得跑到学校附近的酒吧里兼职打工。吴燕那出众的相貌和曼妙的身材很快就吸引了一个男人的目光。男人勾了勾手，把吴燕叫了过去，专门找她买啤酒。请问先生是要啤酒吗？我看你不太愿意过来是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没听见。那先生你要多少？那就看你的表现了。表现要是好，要多少酒都无所谓；表现要是不好的话，我就是交一瓶，也算是给你面子，知道吗？男人谈吐风趣，举止优雅，吴燕立刻就明白了男人的心思。他拿起桌上的半杯啤酒一饮而尽，男人很满意，当场就掏出了一摞100元大钞，塞进了吴燕的手里，说他只要一杯啤酒，剩下的就全都当是给他的小费了。吴燕被男人的这份大气给深深的打动了。当晚，他就跟着这个男人住进了宾馆，一番4轮定位，持续了整整3个多小时。这是吴燕的第一次，她只感觉是那么的美妙和幸福。我听人家说，现在的男人只要跟女人上了床，也很快会消失得无影无踪的。开什么玩笑？拿我当什么人了？那都是痞子的作风。那我也不可能跟你结婚的，我已经有孩子了。我也没有指望你能和我结婚，我只是希望可以经常看到你，和你在一起，可以吗？怎么不可以呢？我给你买套房子，再买辆跑车，好不好？我才不要呢。吴燕嘴上说着不要，可心里却早就已经乐开了花。此时这个傻女人早已经被男人给彻底征服了，幻想着自己以后那美好的富态生活。男人的眼神里突然闪过了一丝狡黠，他借口口渴起身到外面去喝水，没多久他也给吴燕端来了一杯。吴燕没有多想，虽然他心里也生出了一丝疑惑，但还是把那杯水给喝了下去。他没想到的是，那杯水里竟然早就被男人给下了毒品。吴燕从此便染上了毒瘾，还帮着这个男人一起贩毒。吴燕知道这个男人不只有她一个女人，可为了能跟他在一起，她从来都没有计较过。直到有一天她真的见到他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，而且笑得比跟自己在一起时还要更加灿烂，也更加体贴。吴燕等在收银台，等那个男人自己过来。廖军，在干嘛呢？没什么。那个女人是谁？是个客户。客户？客户要搂人家腰吗？是不是你新的女人？别瞎猜了，赶快办自己事儿去啊！你今天不把话说清楚，你就别想走。别在这瞎胡闹！记住，如果你再这样，我再也不找你。赶快离开这儿，我回头联系你。吴燕的心里吃醋了，这个女人比吴燕的身材更好，也比她更有女人味。吴燕生气地转身离开了。此后，那个叫廖军的男人也很少再来找她了，只在需要交易毒品的时候才会跟她联系，但见了面也不再跟她有任何亲密的举动了。吴燕的心里苦闷，她思来想去，得出了一个结论：男人没有一个好东西，你无情，休怪我无义。总有一天，我要让你死在我的手里。